假装自然 ，How do you feel the same way？ 当你出现，像太阳耀眼，一遍又一遍隐藏了疲惫。你走远的等一下，对不起，你来了。不想要，只能躲在雨特里。爱给的选择不是唯一。这里路会很难找吗？还好啦，看一下手机就找到了。走吧。我这样会不会打扰到你们？不会，他们人都好。还是我去买点东西给他们？不用了，走吧。真的吗？真的。这里就是我练团的地方。真的蛮不错的。我刚就是看你啊，不要说别人，你刚才弹错啊。听到没有？嗨，各位，这是我朋友叶广。大家好，我是叶广。哎，哇，哎，原来你就是叶广哦，哎，哇，不错哎，哇，你真蛮高的哦，哎，我们起上场的时候，不是，嗨，我是 Iris。你好。哦，不错呢，好可爱哟，好看。哎，哥，好啦，你这么热情又下底，反应拿给我。嗨，又见面了。上次真的很谢谢你。不用这么客套啦，放松点。哎，对了，你上次为什么到一半就走？人家起张。干嘛？他是我的团长阿健。